1月21号买了一辆吉利车，6月12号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，就拖到这开封元方吉利 4S 店修车，修到8月30号时，他通知我提车。这修个车，该换的不该换的全给我换了，换的全是旧配件。19年买的车给我换成12年的轮胎。眼前这个有些无奈的男子，就是本期视频的主人公田先生。就在19年1月份，田先生趁着年前想着买部小汽车回家，在询问了朋友的意见和经过自己多方面的对比之后，田先生最终买了一辆国产吉利，正好也图个吉利嘛。6月份的时候，田先生开车出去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，幸运的是他人没啥事，可是车子就没那么走运了。不过他也不怕，毕竟出门在外总有意外。这车可是买了全保的，保险不正好派上用场。于是在报了保险之后，就将车放到 4S 店去修了。等到了8月底， 4S 店终于打电话过来要他去取车了。田先生立即兴冲冲的去领自己的爱车，可到了店里，他打开引擎盖一检查，瞬间就傻眼了，里面的配件不管是好的坏的全给换成了旧的，等于说才买半年的新车全换成了老掉牙的零件。老师他通知我提车，半年的车，发电机压缩机全是旧的，管子而且都是旧的，这壶都换是旧的，这电瓶本来这边没有坏，而且给我换了，像这种这个保险盒子根本都没有换，你看这本来都坏了，哪有这样修车的，半年的车怎么可能会是这样的吗？这么黑这么脏，这跑10万公里也不是这样子呀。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说差不多了，保险公司最后才定出来一个包修3万7的价格。嗯，因为那时候已经动工了，你像盖楼一样，你盖到一半了，你不能放在这儿不修啊。其实用配件你没有给我说呀。田先生买了半年的新车，由于出事故被送到 4S 店维修，2个多月后取车时却发现新车零件全被换成了旧的，这可把田先生给气坏了。感情来 4S 店修一次就会新车变旧车是吧？在多次询问 4S 店没有得到满意的答复后，愤怒的田先生决定找媒体来曝光这家黑心的店，同时也给自己讨一个说法。在带着记者一行人来到这家店时，店里依然忙得热火朝天。很快他们就见到了该 4S 店的王经理，据他介绍，那些旧的零件都是在外面的二手市场拆过来的，在换零件之前也有人和田先生沟通过，话音刚落就被一旁田先生否认了。就维修之前他有没有打电话？没有。算了，我给他换，我肯定赔钱，我肯定干不了这活，对吧？嗯嗯。然后就包修，包修的话有些配件就是换的，就是从市场上采购的那一些就是拆车件。这个情况有没有告知过顾客？有没有？在被当面驳斥后，王经理开始诉起苦来。他说车都修了一半了，保险公司才给出具体的赔付方案，而按这个方案来的话，他们店会要出一笔很大的开支，压根就没法接。同时他保证给还的旧零件全部可以给田先生质保，可田先生并不买账。我们给他有质保一年，你再质保几年轮胎，咱让我咋质保？如果出去再出事了怎么办？这是车呀，是上路的东西呀。对，我19年的车，你给我装个12年的报废轮胎能行吗？谁家的轮胎能用7、8年的那旧轮胎？胎花都没了。还是一听这话，王经理顿时不出声了。10号之前我会帮我们协商好，最后拿出来一个解决方案，把你的车给解决了，对吧？能确定吗？因为对人家小领导也来了，信任都没有。说保定，这全对着全国观众了，是吧？我肯定说说大做大了。田先生找来记者一起来到 4S 店，他要一个说法。店里的王经理在诉苦之后表示会对零件进行质保，可田先生不接受这个方案，因为在他看来，本来就已经被市场淘汰了的零件，何来质量保证这一说？因为这样你没有给我说呀。但是咱最后不能让消费者用自己的安全来买单呀。零件坏了可以换，人身安全又该如何保障呢？这根本就不是负责任的做法。田先生越发的不满了，他直言要是当初你们有难处，你们可以不接这个修理的活，那他还可以商量其他的处理方案。6月中就拖过来修，结果等到8月底是这么一个结果，浪费时间和人力物力不说，把车也给整得不像个车。这不单单是糊弄消费者，更是在用一次充好的东西在坑害我们大家。眼见局面有越闹越僵的局势，记者只得站出来从中协调。首先要保证的是消费者用车的安全问题，这是头等大事。经过几番交流，王经理最终也点头表示同意。
最后在面对镜头时，他也保证会数日内和保险公司对接好，给田先生一个满意的答复。众多商家在给消费者提供产品时，也请一定要保证自己的售后服务质量，这样才不会砸了自己的口碑。另外，消费者如果在察觉自己的权益受到侵犯时，也一定要合法的采取正规渠道去进行维护。